我们现在已经收拾完了，要离开雾凇岛了。哎，先把东西搬上车。哇，这车子好脏啊！我们一会儿先去吉林的市区里面把车洗一下。哇塞，给大家看看啊，这车后面这个雪弄的，哇，这个窟窿眼都堵了，都不冒气了。啊，那咋办？会不会有什么问题啊？咋进去的呢？你是倒车的时候倒进去的？哦，哪里有雪堆？你倒车的时候倒进去的？哦，还是你聪明。嗯，这是我们第二次来雾凇岛了啊。嗯，但是呢，还是依旧没有看到我们想要看的雾凇。嗯，就是我们想象中的这个雾凇啊，是这样子、这样子、这样子的。但是我们来了以后，就根本连个什么白的那个树都没看见，就看到那个客栈门口的人造的雾凇。对，这个说是奇观，还真的是要碰运气。这个要天时地利人和。嗯，那个当地人说还要有什么湿度、湿度啊、嗯、温度啊、嗯、空气啊，还有风力大小啊，所有的东西都是要天时地利人和才能看得到。嗯，对，哎，所以呢，就是像我们跑第二回的都没看到，也算是正常。然后我们现在呢，就出发去松花湖那边。但是呢，今天我们要经过的是吉林市，就是吉林的市区嘛。嗯。然后我们后来看，想了一下，哎，这不东北的那个烧烤很好吃嘛？顺带呢，在市区把我们的车也洗一下，要不然实在是太脏了。就洗外面，好嘞。多少钱？25。没听错吧？20。这个屋子还是有点小。我们现在已经在这边洗车了。东北的洗车必须得在屋里洗，还有一个锅炉，一直烧着水呢。咱这个水是暖的吗？哇，是常温是吧？对。因为在外面洗的话，水刚滋上去就结冰了，所以必须得在室内。然后有点暖暖的那种，冰比较多下面。对，现在给车打上泡沫，擦一擦，看看能不能把这个玻璃水的出口啊给它化掉。要是化了以后，就直接能加那个-40度的玻璃水。你这边我感觉25应该还算实惠的吧？不便宜了，已经便宜了哈。你往市里去，这个价就下不来了。是是是。往市里边走，这个打折啊，最低得要你35到40。哦。我们这边房子也可以的。是是是，我听你说25，我觉得还可以。嗯。我这地方冰还下不来，老板就用冰铲子铲一下。哇，车子终于洗干净了。外面洗一下看起来就漂亮很多呀，刚才太脏了。玻璃水的那个出水口还是冻着。对，你就晚上暖不暖布。对，暖布开了，只能暖布了。嗯，那没办法了，玻璃水喷不出来。啊，这回干净了，洗得好白呀。这25块钱洗车还是挺值的。车子已经洗好了，然后去找了一家烧烤店。一转眼已经上了三个菜了，这个是烤茄子，然后这个是艾米点的方便面，还有这个手撕鸡架。对，这个才16块钱一份。嗯。然后这个方便面好像才10块钱。我媳妇说，都是些点的小的，都没多少，都不占肚子，就三份上来，我觉得已经够大了。对，还有好多串串呢。嗯。串串还没上哎。对啊。你可不能小看东北的食量。我的天哪，我好像又犯错误了。哎呀，串上上的，这个是鸭掌、鸭舌，还有鸡爪子，还有这个是串串。对，这个串串。串是啥？你看，哇，东西还挺多的。嗯。这个是藤椒味的。对。哇，上菜很快，咱赶紧吃吧。呀，就好幸福呀，看到这么多好吃的。早饭是吃了一点点啊，现在是正儿八经的中饭。加了酱汁的生蚝，对，乳山生蚝啊，说是乳山生蚝是新鲜的，我们尝一下。生蚝这种东西吧，如果就是现开的，味道肯定不差。嗯，
吗？看起来很好。这样子看着不错。张的好大的嘴。好吃吗？嗯，啊不错，就是它这个酱稍微有点点辣，有点辣，那也是酸甜口味的吧？嗯，不错。鸭舌，嗯，味道好吃吧？果然啊，就是东北的烧烤确实不太一样，因为它每一个烧烤这种东西都有蘸料，嗯，就是没有那么干，会甜甜的、嫩嫩的，就是不太一样。嗯，所以大家都说东北的烧烤好吃嘛，我们就慕名而来。感受一下，确实不太一样。过段时间还要去延边吃呢，延边更多好吃的。嗯嗯，挺好吃的。这个就是鸡爪、啊，然后呢、这个是酱油筋，就是来东北，他们说要吃的吉林的特色，也不知道是吉林特色还是东北特色、就是这个、酱油筋啊，我来给你吃点。酱油筋。为什么叫酱油筋、啊？它的味道就是用酱油做的吧，应该是这个意思吧。嗯，这个肉啊都是酱过的，入味。对，10块钱7串，12块钱7串好像是。对，然后这个是鸭掌，对，鸭掌，这个应该好了吧？毛肚，20串毛肚，20串毛肚加锅底，他们有一个活动是9块9才。好吃吧？哎呦，好吃，被你夸的也不容易啊。其实我一般这种串啊烧烤都不是很喜欢，但是它这个这边的确实好吃，味道不错。嗯，来你尝尝。好。它就是那种咬得动，然后呢，那个什么味道来着？藤椒味道，就是是我们比较喜欢的口味，而且挺入味的。哇、哦，就让它再煮一煮，肯定更好吃。我们这家其实就是在抖音上面搜的。嗯，随便搜了一家。评分挺高的。那还有这个鸡架，你吃这个鸡架的话，你看它这个酱汁都是很饱满的感觉。这个鸡架16块钱一份。其实主要是酱汁好吃，是吧？然后食材新鲜。嗯，今天的点餐还是比较成功的。哇塞，艾米中奖了，这一个中奖了，一个里面住了俩。对呀、啊，双胞胎，双胞胎真好，尝尝。我刚才吃了一下茄子，哇塞，也很好吃。哎，你说是不是因为是吉林的烧烤？别的，比如说什么长春啊，或者别的地方，我们到就是每到一个地方就去尝一下嘛。嗯，反正东北的烧烤是有名的，那吉林肯定算东北一部分嘛，对不对？嗯、这么多的菜啊，居然都被我们吃完了，但是还剩一个烤手撕鸡架，实在是吃不下了。这个打包。嗯，这个打包。我们以后到了东北的，到了一个地方，我们就要去尝一下当地的烧烤，对吧？然后总结一下，到时候告诉大家哪个地方的烧烤。最好吃的，来看看我们今天吃了多少钱哈、啊？一共是145。嗯嗯，这一顿主要是生蚝35，鸡架16，就51了嘛。然后呢，其实应该是155，有个9块9是我们买的那个锅，20串毛肚的锅底。哦，对，还有一个就是毛肚搞活动，它本来是28.8块。对。然后就变成9块9了，其实真的挺实惠的。对。我们点的也挺多。多的。嗯。